鼠年到，迎新春，欢欢喜喜过大年。新的一年里，健健康康，红红火火，甜甜蜜蜜，团团圆圆。在这个特殊的春节里，特此向奋战在第一线的医护人员以及各界工作者们致敬，也想再次呼吁大家减少外出，出门戴口罩，勤洗手，勤消毒，我们一起共度难关。